女学生为整容不惜一切代价，最终整容失败，永远躺在了手术台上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韩国恐怖短片《人形》。小美从小就喜欢画画，她最喜欢的就是锥子脸、大眼睛、翘下巴和高鼻梁，在她的眼里，这个模样就是最漂亮的。长大之后的小美长相十分清秀，但这并不是她心中想要的模样，于是她整容的愿望越加强烈了。在闺蜜的陪同之下，小美去了整形医院，她拿出自己画的整容模板，医生却说不能帮她做。小美问为什么不能，明明医生自己就整成了这个样子啊。医生跟她说他们医院做这个级别的手术是很贵的，小美一个学生是没办法负担手术费的。无奈的小美只好回到家中，姐姐和妈妈正在讨论隔壁给狗做整容的八卦。现在的社会啊，整容已经成了一种时尚，说要是没整容就好像落伍了一样。听到这里，小美说她也要做手术。原本以为同样整了容的姐姐和妈妈会同意，没想到他们拒绝了小美的要求，说她现在太小了，急不得。小美当然不乐意了，凭什么一家人都可以整容，自己却不可以？这时候妈妈说了句，那就自己出整容费，一句话浇灭了小美的希望。就在气氛尴尬的时候，爸爸回来了，没想到身为男人的爸爸也是一个整容脸，看着一家人都这么漂亮，自己就像一个异类。小美难过的离开了，但更让她难过的是闺蜜也整成了她梦寐以求的样子。小美仿佛被世界抛弃一般，漫无目的地在街头行走，街上的行人全部顶着一张整容脸，他们一个个对小美视而不见，随处可见的整容广告却没有一家是小美能够支付得起的。小美绝望地戴上了帽子。就在这时，她注意到一则寻找整容实验志愿者的广告，免费整容这种好事立马吸引了小美，她二话不说就去到这家医院。看到医生的脸之后，她更加坚信了要手术的决心，于是未经父母同意就签下了免责协议书。随后她躺在手术台上，幻想着自己手术成功之后就可以变得和妈妈一样美丽。但事实是，小美的手术失败了，她满脸血迹地躺在床上，不知是死是活。晚上一家人在吃晚餐，小美走进来之后，他们并没有注意到她。就在小美开动的时候，大家却奇怪地盯着她。或许是小美整容失败之后脸变得很奇怪，也或许小美已经死在了手术台上，而这个人是医院找来替代小美的。反正大家都长得一样，又有谁知道这张脸下到底是谁呢？影片中的小美在大环境的驱使之下，养成了以整容为荣的三观，为了追求认同感，甚至宁愿成为实验品，也要和大家成为一样的人。影片讽刺了整容风气的同时，也告诉我们，并不是随大流就是最好的，只有适合自己的才是最独特的。希望我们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自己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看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